大家好，我是学长，欢迎来到硬派九十秒。今天学长呢要跟大家聊聊手冲壶的地雷的第二篇。其实上一次跟大家聊了，我们在挑选手冲壶的时候呢，千万不要挑管径过分小的，这种小管径的壶呢常会限制了你的可玩性，那风味的有趣性也会被限制。那还有另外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东西，也是新手啊，很多甚至是老手都会被迷惑的，就是特殊壶嘴。什么叫特殊壶嘴呢？就是一般来说我们的壶嘴可能都是这样，也比较前面比较尖一点点，或者前面有夹尖一点点，这都算是比较正常的壶嘴。但是有些壶嘴它的下巴延伸的非常的长，或者是有些下巴呢它是直接垂直给水，或是夹的超级无敌爆炸尖，然后让你的给水似乎可以变得更集中。这样的壶到底好不好呢？为什么会有这些特殊壶嘴？一般来说，特殊壶嘴的目的是为了，譬如说我的这个手冲壶，它本身的容量很大，或它的力矩很长，它比较难控制的时候呢，我为了增加稳定性，所以我可以做特殊壶嘴，这是合理的。但是呢，如果你的壶本来就不是特别大只，或者说你的力矩其实就是短短的，就是你可控性本来就很高了，如果你还做这种特殊壶嘴，其实呢会让你的可玩性完全被抵消掉。为什么呢？那因为这种壶呢，它的可控性本来就很高，所以如果你在用特殊壶嘴把你的可玩性在控制掉的情况之下，你就会发觉说我怎么给的水柱大都是一样的，这样子呢就会让你的冲煮变化性变得非常的少。那市面上也有一些壶号称它的给水的角度可以轻松的让每一次的给水都到90度，这样的诉求本身呢，其实学长并不是特别喜欢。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给水的力道并不是说每一次都要90度，如果你只有90度的话，就只有一种力道，就是它的水就是柔柔软软的这种水。但是其实际上呢，我们在给水的需求上面，有时候会需要比较有点力道的水，有时候需要一点比较柔软的水。那如果像正常的壶嘴的话，这两种都可以做到，你只要调整你的给水就可以了。但是像那种它的壶嘴特殊的壶呢，它可能就只能有一种力道，就是90度。那这样的话呢，一样你的变化度就会变得很小了，会被局限性。所以呢，请大家呢不要过分迷信壶嘴特殊的壶，有时候反而会让你的手冲变得很单调、很无聊。壶它的可控性就在你手上，那这也是手冲咖啡的一大乐趣。所以呢，壶嘴可以有它的用意，可以有趣，可以有稍微有修正，这都是非常好。但是呢，非常特殊的诉求的壶呢，其实会扼杀了你手冲的可玩性。好，那我们今天手冲壶地雷的第二步就说到这边了哈。有任何问题，欢迎在底下留言。我们下部影片再见，拜拜。